为什么？我不是跟你说过的吗？不一定非要回南吴的。是我想回去，我想提前过去把一切都安顿好，等你毕业回南吴了，就能马上过上好日子了。而且你的家人都在那边，我在哪儿创业不是创业啊？只要有你在的地方，就是我的家。你不是说过吗？所有不好的事情过去了之后，剩下来的就都是好事情。所以我们两个只用想着未来，我们两个人的未来，好吗？那要多久走啊？弄完那些交接的手续，1个月之后吧。1个月？嗯。这么快？舍不得我？没有。我舍不得你啊。放心吧，有很多机会能见面的。我给你煮宵夜哦。宵夜？煮汤圆，煮6个汤圆怎么样？可以吗？好，够了。这水倒太多了。有吗？我来。差不多。